因为极地涡旋的影响，欧美相继降下了暴风雪。美国奥勒冈州到17号为止，已经有7人死亡，其中5人是因为天气寒冷猝死。而北美最低温是来到摄氏零下40度，至于在瑞典是零下43.6度。而大雪纷飞也造成陆空交通大乱。 全美各地持续遭受严寒威胁，太平洋西北地区包括华盛顿州、奥勒冈州、爱达荷跟蒙大拿等州再度面临暴风雪威胁。奥勒冈州的波特兰大部分地区在17号发出结冰警示，再加上周末来袭的强烈风暴，到目前为止已夺走7条人命。 有5人是因为天气寒冷而猝死，还有超过5万户断电。当地政府警告，可能还会再停电。北半球这波严寒气候主要是受极地涡旋的影响。所谓的极地涡旋是指北南2极上空的巨大环流包围着寒冷气团，以逆时针在极地回旋。但受到气候变迁影响，北极上空平流层的空气温度急升，让极地涡旋大幅向南延伸，形成喷射气流。极地冷空气也同时向南移动，北美洲多个地区出现极度低温，最低达到摄氏零下40度。欧洲的瑞典更达到摄氏零下43.6度，创下25年来1月份最低温纪录。比利时布鲁塞尔的积雪深度也有5公分。 Today the weather is completely okay for me because I'm from Russia, so we have a lot of snow, and here it's absolutely beautiful. I mean, the Brussels covered by snow, it's something amazing. 17号的大雪也导致交通大乱，挪威首都奥斯陆的主要机场临时关闭，并且造成火车停驶。而德国法兰克福的机场也大乱，数百架往返法兰克福的航班被取消。慕尼黑机场则有250架航班受影响。德国国家铁路部分列车取消，有些则被降速，以免造成意外。 Ja, ich habe nur Stress gehabt. Schon seit gestern der Flug in 2 Stunden ist annulliert worden. Dann hat man mich umgebucht, dann hat man mich downgegradet und nun zu guter Letzt wieder annulliert. Und jetzt fahre ich mit dem Zug nach Berlin. 而法国的北部城市阿拉斯17号也降下深达5公分的雪，民众也在雪地中打起雪仗。这波极地涡旋不仅造成大雪，许多地区也刮起强风。气象专家表示，这几天欧洲夜晚的温度都会保持在0度以下，直到18号早上。公视新闻沈路佩编译。